郭实夫，国家一级美术师，中国画学会理事，中央文史馆画院研究员。咱们上一堂课呀，在解读齐白石啊，整个的这个他的画风啊，这个我给大家也都讲解了一下啊。那么这节课呢，也是我动笔我来画啊，当然呢也是这张画还是在讲解齐白石，用齐白石的方法啊来画同样的题材。我们研读的时候，其实就是为了学习，所以包括了像我这个年纪的画家，其实在这个生活当中也还是总是离不开研读一些前人的东西。就像我前面所说的，吴昌硕、齐白石，你们看他80多岁、90岁了，还在找八大山人的小鸭子丢了，他还要画，是不是啊？他还要再拿来再画。为什么呢？其实就是在不断的在研读前人的基础之上，啊，能够掌握一些更多的方法啊和笔墨的韵味、情致等等这些东西，是吧？所以我们中国人呢，是一个活得老学得老的这么一个这个作风啊，这个尤其画家是吧？没有尽头啊，这个画没有尽头。啊，也没有什么这会儿就是叫画好了啊，在画家自己身上老有一种不足感。今天画藤萝，我想这样画，明天我可能就想那样画。今天探索这样的，明天探索那样的，然后再到大自然当中去看看，哎，真的，你比如现在春天了啊，藤萝开了啊，藤萝花开了，我们都想去看看。冬天叶子都落了，有时也想去看什么呢？看那些藤萝的那些干呢，没有叶子了，什么都没有了，花也没有了，光剩那杆儿了，是吧？有一个架子支起来看，哎，就看那些杆儿，那些东西里头传出来的意蕴啊。所以生活既要向古人学习啊，也要向生活学习，也要去诗造画，对吧？所以呢，这个学画的没有什么诀窍啊，没有什么诀窍，诀窍就是你要认真的去学习，两个方面都要下功夫啊，还要知道这个艺术的美的形式啊，艺术的语言啊，艺术到底是什么是境界等等这些东西，画外功啊，所以成就一个中国的好的画家是一个很不容易的事儿啊。所以老人老说一个时代出不了那么几位啊，道理也就在于此。真的有时候我们跟大家说呀，我们总有一种就是像我吧，跟我的一些朋友都觉得我们写一画现在事太微了。美术学院从有到今天已经70年了，李苦禅先生在那儿执教，是吧？画鸟画啊，还有好多大家老师在那儿支教，但是出来了以后，到今天在社会上有影响，能够画得好，让我们首肯的，觉得甚至超过老师的有吗？很少很少，啊，很少很少，就说明了这一门艺术，它的深刻性，啊，它需要用一生的努力去，啊，这个去做去实践。那么我现在呢，就是用这种方法，用齐白石先生这种方法，再画一张藤萝，大家看看有什么不同，状态上的不同，用笔的不同，形式的不同，是不是啊？
这张藤萝呢就画完了。大家看画这个藤萝的时候，跟昨天那个就不一样了。哎，这就是齐白石的方法。你看这用笔的形式啊，什么这个方面都不一样。所以啊，一个画家啊，研读前人的作品，去临摹、去学习过程，要上手。上手的目的是为了以后自己在画的过程当中，方法各方面的东西啊，就可以游刃有余。根据自然界的东西，你自个儿画起来的游刃有余，你手下什么都有，是吧？所以我们看到好多古人的画啊，包括齐白石、吴长硕，啊，他们都在拟某家笔法，拟某家笔法，是不是啊？古人也是在拟某家笔法，拟某家笔法。这是什么呀？这就是一个学习的过程，一个掌握方法啊，从人家的画里面学到自己有用的东西，为我所用，啊，就是这样一个过程，啊。这个方法大家看了跟昨天的状态也不一样。昨天画画这个状态是那个样，是吴长硕，啊，这个呢是这个样，啊，你看他那个画的那感觉什么的都不是很一样，啊，所以我说方法这个东西是多样的，每一家都有他的长处。我们学习的时候，我们临摹的时候，主要是从他的画的长处里吸取那些有用的、那些笔墨、那些精神，啊，没有两家笔墨说完全是一样，这根据每个人、每一个画家，啊，功力、修为、精神境界等等都不太，没有两家笔墨是一样的，啊，但是我们在学习的过程当中，一定要领会，一定要掌握啊这些东西，啊，没有别的，就是为了我们去创造我们自己的画面的时候，我们的手段多起来。古人也是这样，啊，今天我们也还是这样，啊，所以这个临摹课呀、观赏课呀、分析课呀，啊，是非常非常的关键。那么这张画先画在这儿，我就看，就是我画个牡丹，大家伙儿看看啊，这个。
画了一张牡丹啊，这是2朵牡丹，一个枝儿，一个花苞，大家伙儿也看一看这过程。我们今天这课呢，就先上到这儿啊，同学们。